还差人。那我先说一下。非常感谢贺总，非常感谢你抽出宝贵的时间。他会从童哥那里，童哥你可以举一下手吗？对，他会从那里下来。没，视频不会让你尴尬的。你最好准备纸巾。Thank you.
没事啊，想有点想父亲了，是不是？刘若琳，回来吧，很高兴受到神秘人的邀请，然后用这种方式参与进来。祝泰瑞哥和大姐幸福美满，永结同心。最后呢，我再请加油加油，求婚成功，加油加油加油，我们也早日相聚，耶 ，Ronny， 哦，加油 ，Coco， 我在国内等你们，别陪在你身边。立马，你要加油啊，泰瑞，老舅看好你啊，我越来越好 ，Good luck。愿你们两个在今后人生的路上走得谁给他开的美颜啊，甜甜蜜蜜身边，然后还有这么多爱你的人在世界的每一个角落祝福你，所以一定要好好珍惜手中的幸福，然后天悦哥一定要好好的珍惜大姐，疼爱大姐，然后我希望咱们还能就像小时候一样，有什么话都说，有什么事儿都分享。即使你要嫁人，即使我要上学，我要毕业，我工作，我们多大了都还要像以前一样。OK， 好，恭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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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今天是个好日子，来自纽约的祝福到此为止。你学会了吗？我在2011年的时候认识了你，现在2021年已经过了10年了，然后这10年呢，我们一直都陪伴在对方的身边，就是看着你一步一步变得越来越好，生活也变得越来越安心，尤其是今年11月收获了一个非常好的消息，没有什么其他祝福的，就觉得希望你以后的生活能像现在一样满足快乐就好了。恭喜祝你们百年好合，从我们第一次见面，在你的画室，你很认真地跟我讲述作为一个独立女性的自由，到后来 Terry 出现，你的画、你的歌、你的琴声、你的笑容、你的照片，每一个都散发着那种自然而然的又令人动容的粉红泡泡，傻子都看得出来你是发自内心的快乐。亲爱的，嫁给爱情，祝福你。高老徐，在人生中天哪，你能遇到生命中最重要的，你俩是没什么，怎么那么酷炫啊，愿意这样做吗？人老师嫁给他，嫁给他吗？ Say yes， 那么就嫁给他吧，所以说嫁给他吧，嫁给他吧， Sandy 嫁给他吧，徐若琳照亮我，能够找回我自己的善良。
也能让我有勇气在南京里跟你求婚。所以，反正我特别感谢老天，让我在这个年纪，遇到我的灵魂伴侣。那他肯定有他的意义，所以我想用我余生的洪荒之力去守护你，保护你。你愿意嫁给我吗？Thanks for Sandy's family always supporting me. And 感谢我的球队，每次替我隐瞒你们，因为我每次跟他 always use。所以没有比赛。我从来没有去打过球这三个月。And thanks for Vincent to editing the video for me. And so huge thanks to the band. They worked really hard for me. We'll be training for the half of the year.And yeah, it's really good. Can we book them for our way? Cool. Yes, just thanks for everyone. And so I know the 2021 is a tough year, was a tough year. So I hope this proposal can be a bright start of me and Sandy and our future. Also bright start of you guys for 2022. And thanks for coming. So as you know that I booked for the bar, so you guys know the address. So just put everything on my tab, and we will have a phone there, okay? Okay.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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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ay. Thank you. Thank you. Love you guys.지난 안 웃음